直播综艺上被问到有没有女朋友，我说谈过一个。主持人追问，那你们现在呢？我神情感伤地说，他去了天堂。10分钟后，乐圈大小姐空降直播间，搞什么？我怎么不知道我死了？我爸是影帝，我妈是商业大佬，我姐是顶流，但他们3个人都没捧红我。于是我在娱乐圈折腾3年后，终于放弃了，准备老老实实回去继承我妈的事业，当个商业大佬。但没想到临退圈前，我被抓来顶包上直播综艺。退圈在即，我也懒得再装之前的温柔暖男人设，戴着墨镜，双手插兜下了房车。只是没想到一下车就遇到了我的死对头萧然，我和他同期出道，立的又都是温柔暖男人设，所以他没少拉踩我。为此我们2家粉丝经常掐架，久而久之，我看到他就烦，尽量避免同场合出戏。没想到在这里遇上了。相对于我的高冷，萧然正一脸阳光笑容，礼貌地对着直播观众打招呼，而我只是淡淡地对镜头点了个头，就准备落座了。落座前，我看到弹幕有人在问萧然，他和乐圈大小姐白宁冰的绯闻是不是真的？见状，我顿了顿脚步，白宁冰，我那个喜欢给我煲老火汤，我一吃烧烤炸鸡他就喊热气，追在我后面给我喂苦过黄连的无糖凉茶的前女友，他和我分手后和我死对头在一起了。这个我不方便回答。萧然没有正面回答，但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，坐实了绯闻。见状，我一脸一言难尽，那他真挺能吃苦的，凉茶都喝得下去。当初我和白宁冰分手，就是因为凉茶实在太苦，我不想下半辈子都喝这么苦哈哈的东西，所以毅然决然的分了手。我是可怜萧然，但没想到我的表情被他的粉丝解读为我在羡慕嫉妒恨萧然，可把王峰酸坏了。你看他那羡慕嫉妒恨的表情，哈哈，羡慕我们萧然吧，人帅性格好，女朋友又这么有钱。楼上，你们疯了吗？你们自嗨请别拉上我们家王峰，谢谢。你们还不承认？王峰就是羡慕嫉妒恨，弹幕掐得一塌糊涂。而我们的节目也开始了，这期的主题是谈在娱乐圈中如何平衡工作与爱人。落座后，主持人就开始 Q 嘉宾回答问题了。不出意外的，第一个被 Q 的是萧然。主持人八卦的问他和白宁冰的绯闻到底是不是真的。这个萧然有些害羞的笑道，大家不要一直问我这个，目前我还是想先搞好事业。他也尊重我的想法。萧然装腔作势的回答让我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我默默搓了搓手臂，而我无意的举动让弹幕掐得更厉害了。我靠，我磕的 CP 果然是真的，这个王峰在干什么？要不要这么装？装什么？声音恶心还不让人搓搓鸡皮疙瘩？我看王峰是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吧。萧然模棱两可的话直接坐实了他和白宁冰的绯闻，而主持人一看有料可挖，便一直在聊他。那你们平时谁做饭了？主持人问。我们在家不开火的，他不会做饭，也舍不得我做饭，所以我们一般都去5星级酒店吃。萧然继续笑道。闻言，我心里缓缓冒出一个问号，白宁冰不会做饭，我想起他的别墅厨房里的那些个是锅碗瓢盆，下意识开口道，那你喝过他熬的凉茶没？他不能就霍霍我一个人吧？什么凉茶？萧然一脸迷茫，随后阴阳怪气对我道，我们从不喝什么凉茶的，谁大冬天的喝凉茶？闻言，我更气愤了，白宁冰果然就逮着我一个人霍霍呀。我想起那年冬天，他大年夜来我家找我，一脸宠溺的从怀里掏出一个保温杯，对我道，吃火锅热气，吃完记得喝凉茶。是的，他大年夜来找我，就只是为了送凉茶。想到这里，我过于气愤，便坐着不再说话。我不笑时看着很高冷，于是弹幕又炸了，咋回事？我怎么觉得王峰好像和白宁冰有过什么似的？楼上，你颠了吗？白宁冰怎么可能认识王峰？更别说有什么了。王峰资源好像一直都很好，但就是死活红不起来，该不会是被包养了吧？楼上，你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我觉得肯定是被包养了。谁说我们大冬天不喝凉茶呀？我们喝凉茶不分季节好吗？有热气就会喝呀。主持人和萧然聊了快半小时，期间萧然花式秀恩爱，言语间透露出他们好事将近了。又过了一会儿 ，PD 提醒主持人要控时间，主持人这才把话头转向我。那王峰，你谈过恋爱吗？主持人还意犹未尽和萧然的聊天，和我的聊天显得不是那么在意。谈过一个，我抬着头看着手机，随口道。这白宁冰不知道突然发什么疯，疯狂加我。分手时，我把他所有联系方式都拉黑了。这会儿他疯狂地来加我，我拒绝了一次又一次，他还坚持不懈。主持人一脸八卦地问道：“那你们现在呢？”闻言，我一边点拒绝，一边冷笑道：“他去了天堂。”主持人一脸歉意，正准备安慰我时，发现直播间炸了。搞什么？我怎么不知道我死了？搞什么？我怎么不知道我死了？搞什么？我怎么不知道我死了？一个 ID 叫白宁冰的连发3条飘屏，似乎又觉得不过瘾，又飘屏道：“王峰，你给本小姐通过验证。”白宁冰又连刷了好几条，死活要我通过好友。我看到飘屏后，冷笑着摇头，缓缓竖起国际友好手势。我是疯了，出现幻觉了吗？这是白宁冰？不会吧？白宁冰不是萧然的女朋友吗？为什么现在疯狂 Q 王峰啊？搞咩啊？我知道，一定是王峰勾引了白宁冰。对，我作证，我亲眼看到王峰给白宁冰塞联系方式，但是白宁冰拒绝了，和我们萧然回家了。眼看弹幕越来越离谱，白宁冰直接丢下一句：“你给我等着。”然后就开始刷嘉年华清屏。而萧然在看到白宁冰的这句话后，脸色明显不对了，有一种坐立不安的感觉。见此，主持人一脸疑惑地问萧然：“萧然，这个 ID 叫白宁冰的是你们家白宁冰吗？”闻言，萧然迟疑了一下，随即坚定道：“怎么可能？我们家冰冰可忙了，怎么可能有空看直播呢？大概是哪个王峰的狂热粉丝冒充的吧。”萧然意有所指地看着我，仿佛这一切是我在自导自演。也是，这年头冒充别人的人很多。主持人一脸深信不疑，又开始聊其他嘉宾。节目继续，而萧然的脸色恢复如初，但渐渐的，他的脸色就不太对劲了，因为那个嘉年华就没停过。这么大手笔，除了真白宁冰这个乐圈大小姐，还有谁？就在主持人又准备问萧然时，天空传来直升机的轰鸣声，大家循声望去，就看到直升机停在不远处的
的草坪空地上，然后白凝冰修长的大长腿从直升机里伸了出来。现场除了我和萧然，其他人都是一脸兴奋不已，弹幕更是炸开了。哦，月圈大小姐白凝冰现场追爱，我的萧白 CP 好甜啊！那边萧然刚说白凝冰很忙不会来，白凝冰就直接空降现场给萧然惊喜。直升机啊，王峰粉丝都到哪里去了？怎么不说话了？哈哈，打脸了呗！手动抠鼻，看着弹幕吵成这样，萧然的脸又白了几分。而主持人见白凝冰来，激动地对萧然道：“萧然，你女朋友来了。”闻言，萧然几乎笑不出来，再没有刚刚秀恩爱时的骄傲神色，反而是有些慌乱。主持人没注意到萧然的不对劲，而是迎上去，热情地和白凝冰握手后，看了一眼沉默的萧然，一副磕 CP 的样子，激动地笑着问白凝冰：“冰冰姐，您空降我们直播间是为了您男朋友而来吗？”听到这话，白凝冰没有反驳，而是看了我一眼，直白道：“我是为他而来的。”闻言，弹幕炸开，我靠，什么情况？白凝冰为王峰而来？白凝冰真是王峰前女友？你们有没有发现萧然自从白凝冰出现后，脸色就变得很差？白凝冰一定是来打脸王峰的，他会护着我们家萧然的，毕竟我们家萧然是天底下最好的男孩子。你们这些燃粉真是够了！白凝冰从下飞机到现在，有给过你们主一个眼神吗？他眼里明明都是我们家王峰，好吧？你们不要再自嗨了。白凝冰来到我面前，从怀里掏出一个保温杯，神色温柔道：“五花茶，你刚刚喝那么多饮料，热气啊！”我看了一眼他手里那个眼熟的保温杯，想起那年大年夜，又看了看自己面前已经喝空的饮料瓶，嘴角抽了抽，没接，而是看向萧然，朝他冷笑：“白小姐，男朋友在那里，小妖精，分手了都不放过我。”听到这话，萧然脸瞬间白透，倒是白凝冰，他见我没接保温杯，直接将保温杯塞我手里，没好气道：“胡说八道什么？我就谈过你一个。”闻言，弹幕瞬间炸了，我没听错吧？白凝冰王峰谈过，前面你没听错，白凝冰不仅和王峰谈过，还只谈了王峰一个。渣女，你这么说，那我们家萧然算什么？算你们家萧然自嗨，哈哈哈哈！弹幕掐得凶，白凝冰却视若无睹，他径直在我身边的沙发坐下，长腿交叠。这时主持人也反应过来了，您为王峰而来，那您和萧然？闻言，白凝冰似笑非笑地看了一眼萧然，对着镜头道：“我澄清3点，我没去天堂。2，我只和王峰谈过，因为他不爱喝凉茶，所以把我甩了，但我一直在积极求复合。3，萧先生，我们似乎只见过一面吧？那天我应酬结束，萧先生突然跑过来占便宜，被我一把推开了。具体的，大家可以看这段视频。”白凝冰拿出手机，对着镜头播放一段监控视频。视频里，白凝冰和另一个人正在交谈，萧然慢慢靠近白凝冰，装作很熟的样子打招呼。白凝冰明显有些懵，但还是出于礼貌的伸手准备握手。谁知萧然突然张开双臂准备拥抱白凝冰，他的经纪人则在一旁咔咔拍照。白凝冰没有丝毫犹豫的一把推开他，萧然没有防备，被白凝冰推开后摔倒在地。再然后就是萧然和他经纪人被白凝冰保镖一起丢出宴会大厅的画面，全场哗然。主持人嘴角抽了抽，一时间都不知道说什么好，而另外2位嘉宾则朝萧然露出意味深长的表情。所以请你解释一下，我怎么就成你女朋友了？白凝冰条理清晰地反驳了萧然，顺便告诉大家，我和他之间是我占主导地位。闻言，萧然眼眶迅速红润，站起身来，身形摇摇欲坠，一副受尽委屈的样子，对着我道：“是我的错，我不该这样说，王峰，对不起。”萧然突然对着我道歉，我猝不及防地看着他，正觉得哪里不对劲时，萧然眼一翻，直接在我面前晕倒了，直挺挺往我们身上倒。我吓得瞬间弹跳起身，一个灵活走位避过了，于是萧然就往白凝冰身上倒了。白凝冰顾不上和我理论，又一把推开了萧然，然后萧然就一个人倒在了沙发上。卧槽，萧然晕倒了。白凝冰和王峰这2个人怎么回事？不知道扶一下萧然吗？你们有没有觉得萧然刚刚的道歉是被迫的？我觉得这件事不是萧然臆想的，是他被渣了。不是，你们有毒吧？这都有视频了呀，从头到尾都是萧然一个人在造谣，还能洗啊？视频能证明什么？萧然好可怜，被资本欺负了，疯了，这都能颠倒黑白，这世界终于颠成了这模样。现场由于萧然的突然晕倒，直播只能被迫中断。还你。萧然被救护车抬走后，我将保温杯还给白凝冰，虽然他和萧然没什么，但我是真不想喝凉茶了呀，五花茶真不苦。我发誓。白凝冰拧开保温杯杯盖，撒娇地哄着我道：“你喝一口试试。”我无动于衷冷笑。大年夜那天你也这么和我说，结果呢？结果就是我毫无防备痛饮一大口后，苦得嗷嗷叫。一气之下，我就和白凝冰提了分手。但白凝冰不死心，各种刷存在感，猛给我砸资源。每次我心软时，就想起凉茶，于是都很坚定地拒绝了他。真的，这个香香甜甜的，我要是骗你，我就再也不出现在你面前了。白凝冰指天发誓。我将信将疑地尝了一口，的确是不苦，香甜的。不是，有这么好喝的凉茶，你为什么非给我喝那种无糖的呀？想了想，我更气了，因为我妈就是给我爸熬那么苦的凉茶追到她的。白凝冰有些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，我以为一样，我一脸无语。伯父口味真别致，我没再理白凝冰，便往房车走去。而白凝冰跟在我身后巴巴道：“那我们可以复合吗？我给你熬一辈子的凉茶。”闻言，我停下脚步，实在没忍住，不熬凉茶就复合。听到这话，白凝冰眼睛一下亮了，不熬，他狗腿地搂着我的手臂，笑说：“都听你的。”萧然直播中晕倒这件事被挂上了热搜，王峰背后资本，王峰欺负萧然当众逼道歉，萧然被王峰欺压，热搜上一水都是营销萧然可怜，我恶毒，还逼人家当众道歉。我看着热搜，满头黑线。什么叫我逼迫萧然当众道歉？明明就是他莫名其妙向我道歉，转头却塑造受害者的形象，真是泡得一手好茶呀！白凝冰看到热搜，气得打电话让他助理撤热搜，还准备直接封杀萧然，但他助理为难道：“老板，撤热搜没问题，但萧然据说是萧氏集团小公子，封杀可能不太容易。”闻言，白凝冰一脸迷茫，转头看向我：“宝贝，你家不就你和你姐2个孩子吗？咋又冒出一个萧氏集团小公子出来？”我妈姓萧，一手创办了萧氏集团，正在吃白凝冰亲自下厨煮的大餐的我也是一头问号。网络上关于白凝冰
冰和萧然话题的变少了，反而是营销萧然是萧氏集团小公子的多了。爸妈啥时候又搞了个小号？我姐王木给我打来电话问道，我咋知道？爸妈电话打不通啊。我无奈回道，我爸去大西北拍戏，经常找不到人，我妈也想去大西北玩，于是也跟着去大西北了，所以这两人经常联系不上。算了，我让集团直接发公告澄清吧。电话那头，我听到我姐不耐烦翻动文件和签字的声音，她道，白家那个臭丫头还追在你屁股后面跑对吧？你抓紧时间把她拐回家，最好生个孩子，我把孩子培养成萧氏接班人。我实在不想接家业啊，烦得很。我和我姐都不想接家里事业，尤其她在娱乐圈中如日中天，我不信死活红不起来。我正准备和我姐说我已经打算退圈回家接家业时，白宁冰一听我姐让我把她拐回家，眼睛亮晶晶的，恨不得现在就上我家户口上。这件事以后再说。我被白宁冰炽热的目光盯得脸发烫，移开目光后对我姐道，出公告这件事等等，我想亲自处理这件事。萧然这个碰瓷怪，四处碰瓷，还专碰我家，恶意造谣我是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他不是喜欢在直播上胡说八道吗？那我就让他在直播上社死。上次他装晕躲过一劫，这次我可没打算就这么放过他了。行，你自己看着办，需要干什么你直接打电话给公司就好。挂了电话，我拿着手机正准备同意我经纪人说的那个直播访谈时，眼睛余光瞥见白宁冰手里揣着户口本，一脸羞涩道，峰峰，你几时给我个名分？经纪人给我接的这档直播访谈，就只有我和萧然两个人接受采访。直播开始前，萧然看着我，完全没有平日里在镜头前温柔暖男的样子。他冷笑一声，高高在上的对我道，你以为你傍上白宁冰那个乐圈大小姐，你就真是驸马爷了？我告诉你，靠女人永远不如靠自己，可惜啊，你没有我这么好的家世。萧然的语气里透露着自己身为萧氏集团小公子的优越感。我表示认同，靠女人的确没有靠自己来的稳，但你真的是萧氏集团小公子。我敷衍的了几声应和萧然，我怕自己忍不住笑出声来。昨天我查完才发现，萧然远房表姑的姐夫的姐姐的邻居是我妈的司机，这种八竿子都打不着的关系，他都能营销成他是萧氏集团小公子，看来真的病得不轻。他真当有钱人都是傻子，不会澄清吗？这几天我特意压着，没让集团出公告澄清，没想到萧然以为王家不关注娱乐圈，所以铺天盖地的营销自己萧氏集团小公子的身份。不过这样也好，爬得越高，摔得才会越重。直播一开始，弹幕就刷起来了，那些因为萧然撒谎自己是白宁冰男朋友而被打脸的粉丝们，经过这几天萧然的营销，又活了起来，甚至比之前更猖狂。怎么又是王峰？他也配合我们小公子同档节目？就是啊，王峰什么档次，居然能和我们小公子上同一档节目？萧然小公子，我永远爱你，你是我的男神。为什么萧然不动用家里的势力直接封杀王峰啊？楼上同意，萧然就是太善良了，才会被这么欺负。看着满屏的小公子三个字，我替萧然尴尬的脚趾抠地，偏偏他好像很受用，沉浸其中，笑得很开心。不过没关系，很快他就会笑不出来的。我凑近看了看手机，我姐说他已经到现场了，等会儿差不多时就会以萧氏集团总裁的身份接受采访。众所周知，萧然是萧氏集团的小公子，那么从小到大，这个身份有没有给你带来困扰呢？主持人问萧然。闻言，萧然害羞的笑道，我个人是不喜欢让人知道我家里情况，怕大家知道我家里情况后给我不一样，也不知道怎么就被大家知道了，还希望大家不要因为我的身份对我有所不同。萧然说完，对着镜头自信的笑了笑，我的萧然小公子真的是三观好正，我果然没粉错人。王峰怎么好意思坐在萧然身边的呀？听着萧然的话，他不羞愧吗？王峰一看就是穷酸样，以为傍个乐圈大小姐就稳了，但像白宁冰这样的世家，那都是强强联手的。王峰早晚被玩腻了甩掉。楼上我蹲个预言，弹幕又开始吵起来。看见弹幕吵起来，萧然得意极了，朝我投来一个挑衅的眼神。我哑然失笑，他的粉丝这么点，还买这么多水军营销，就不怕自己被拆穿被反噬吗？罢了，就让他再得意几分钟吧。接下来的采访，萧然疯狂暗示自己身为萧氏集团小公子，生活有多奢侈，有多幸福，完了还不忘拉踩我，话里话外含沙射影我靠女人，语重心长和我说这样不行，迟早会被抛弃，引得他的粉丝们疯狂吹嘘他的三观。因此，萧然又上了一次热搜。萧然萧氏集团小公子低调，萧然有钱还努力。看着热搜，我挑了挑眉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好戏该上场了。萧然不停地说着从小家里有多宠他时，主持人笑眯眯道，我们邀请了一位神秘嘉宾，准备给萧然一个惊喜。闻言，萧然愣了一下，这时我姐黑着脸出场了，她刚刚在后台听着萧然胡说八道，气得脸都绿了。我靠，是顶流王木，神秘嘉宾惊喜，难不成王木才是萧然真正的女朋友？我靠，我木姐眼光这么差。楼上你们怎么回事？我们家萧然小公子愿意和你们家木姐在一起，是你们捡了大便宜好吗？萧氏集团的儿媳，你们以为谁都能有这福气吗？就是，我们还看不上王木呢。我姐的出场让弹幕又掐了一回，而萧然看到我姐出场，脸红了红，往旁边让出一个位置，准备给我姐坐。谁知我姐径直走到我身边坐下，语气不爽道，你就任由他胡说八道都不解释。此话一出，我有些无奈，那也得我插得上话才行啊。萧然一张小嘴巴巴巴的，听到我姐这么说，萧然神色紧张了一下，他怕又是另一个白宁冰来了，但随即松了脸色，大概是觉得如果是另一个白宁冰，他就可以再买水军说我脚踏两条船了。什么情况？王木和王峰好像认识，该不会是情侣吧？卧槽，为什么王峰专抢萧然的女人呢？有毒吧他？你们有没有发现王木和王峰都姓王？你这么一说，我记得木姐好像说过有个弟弟，难不成就是王峰？看到弹幕，我姐直接承认，伸手一揽我的肩膀，对着我脸对着镜头道，我王木，他王峰，同一个妈，同一个爸生的亲姐弟。闻言，弹幕瞬间炸开。见状，萧然神色有些尴尬，来小胖，冲镜头笑一个。我姐见我没啥反应，直接捏了捏我脸上的肉道，姐我说过多少次了，不要捏我脸，爸说捏多了会流口水，还有不要叫我小名。我不满地拍开我姐的手，我小时候肉乎乎的，尤其脸上的肉，我姐就特别喜欢捏我的脸，还叫我小胖。
以至于我长大抽条后，身边亲近的人还都一直叫小胖。好的，小胖。我姐慈爱的摸摸我的头，我翻了个白眼给她。哇，你们姐弟俩的感情真好，不像我是独生子，都体会不到有兄弟姐妹的快乐。见镜头都给了我们俩，弹幕也都是我和我姐的粉丝在刷屏。萧然坐不住，出来找存在感了。听到他说话，我姐收起逗我的样子，神情冷漠疏离。她一针见血道：“你家只有一个儿子。”闻言，萧然错愕了一下，似乎是不知道我姐为什么突然这么问，但也点了点头，道：“我爸妈说有我就够了，不想再生一个。OK， 那你打个视频电话给你爸妈，我们想亲口听他们再说一遍。”我姐面无表情地打断萧然。萧然慌了一下，随即反应道：“我爸妈正在马尔代夫度假呢，不方便接电话。”听到这话，我姐嘴角抽搐，似乎是没想到萧然能胡说八道到这个程度。她捏了捏眉心，实在不想陪萧然再玩下去了，直接打电话给集团，让他们出声明澄清。听到我姐打电话，萧然的笑容僵在脸上。1分钟后，萧氏集团官方网络发文：“这是我们集团未来的2位接班人，仅此2位，没有第3位，请大家注意甄别。”王木、王峰，瞬间直播间炸了，什么情况？王木和王峰才是萧氏集团的接班人，那萧然算什么？算笑话？算我们木姐和王峰倒霉被碰瓷？妈呀，这世界好玄幻啊！这萧然到底什么来历啊？一会儿白宁冰男朋友，一会儿萧氏集团小公子的，给我看懵逼了都。这官微肯定是假的，我家萧然是萧氏如假包换的小公子，都这样了还在嘴硬，神经！见到萧氏集团官方的澄清，萧然脸上血色退得一干二净，正准备故技重施装晕时，一辆豪车疾驰而来，从车上下来2人，正是我爸妈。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爸妈这时候不应该在大西北的吗？听到我叫爸妈，萧然直接2眼一翻晕了过去。见状，我爸一个箭步冲上去，掐住萧然的人中。起先萧然没有反应，但很快他的嘴角开始不断抽搐，然后就悠悠转醒了。他估计也不想醒，但我爸掐的实在太狠，疼得他直冒泪花，压根装不住了。看有人冒充我们家宝贝，所以回来看看。我妈淡定地掏出随身携带的湿巾给我爸擦手，我爸接过湿巾一边擦一边道：“等下可能还得再掐一次。”啥？王影帝竟然是王木和王峰的爸爸？不是，这么强大的资源，为什么王峰红不起来呀？我靠，王峰真的也太低调了吧！如果我妈是首富，我爸是影帝，我姐是顶流，我走路都要横着走。妈耶，大型打脸现场，好刺激啊！那些喊着萧然小公子的颠趴都去哪里了？看着弹幕，萧然几乎快晕厥。听说你是萧氏集团小公子，我爸笑眯眯地问萧然。萧然脸色惨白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你还欺负我们家王峰，说他靠女人，不像你一出生家世就那么好。我妈冷冰冰地问道。不是，萧然结结巴巴地想解释，但我爸妈没给他这个机会。我妈直接在镜头前宣布我是他的继承人。闻言，我姐从不敢置信到欣喜若狂。小胖，苦了你了，你姐我终于可以心无旁骛地追求自己的梦想了。我姐高兴地抱着我嗷哭，我无奈极了，只能当众宣布退出娱乐圈，回家继承家业。听到我要回家继承家业，萧然再次2眼一翻，晕过去了。我爸淡定地又去掐他人中，但都快把他人中掐死了，萧然都没有一点反应。我爸再次擦擦手，这回应该是真晕，掐不醒了。萧然全面塌房了，他之前被捧得有多高，现在跌的就有多惨，不仅被扒出买水军黑我，还被扒出营销自己是萧氏小公子等等事。他借着萧氏小公子这个噱头接了很多代言，现在大家纷纷要他赔违约金，由于金额太过庞大，萧然的经纪公司承担不了，和他解了约，那些公司就起诉了萧然，萧然无力偿还，被列入失信名单中，彻底糊了。不过我也没有再关注他了，我现在天天累半死，萧氏集团太庞大了，我每天忙得脚不沾地，难怪我姐一点都不想接。老公，你摸摸人家的心慌不慌？当我晚上11点还在加班时，白宁冰穿着性感的睡衣，秀着自己的春光，来到书房撩拨我没空，我头也不抬道，我不管，你已经很久没有宠幸人家了。白宁冰哀怨地控诉我自从领证后就不珍惜他了，天天满世界的飞，留他一人独守空房。白宁冰那张嘴向来能叭叭，我被他控诉的哭笑不得，对他道：好了好了，别像个高压锅一样凄凄楚楚了。我把手上的文件看完就回房间，那人家回房间等你。见目的达成，白宁冰开心的尾巴都翘了起来，小跑着没2步突然干呕了几声，然后像是想起了什么冲进卫生间。5分钟后，我拿着白宁冰递过来的验孕棒，一脸懵逼，不是，这就怀了。我想起领证那晚我们太过着急，没用幼崽嗝屁带就开始了，没想到就一次侥幸心理就怀上了。老公怎么办？白宁冰也是一脸懵，我一把将她搂进怀里，怀了就生，没啥考虑的。思索片刻，我拿起手机拨通了我姐的电话，我姐大概是睡梦中被吵醒，声音没好气道：有屁快放！姐，你之前说把我和冰冰的孩子培养成萧氏接班人的话，还算不算数？经过短暂蒙圈之后，我和白宁冰立刻为她怀孕开心不已。这个孩子既可以接萧氏集团，又可以接白家，我们2个可以像我爸妈那样什么都不操心，整天你爱我我爱你，甜蜜蜜的就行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姐之前答应孩子由她来培养，但我姐一点都不开心，因为她之前的承诺，我理直气壮的把孩子丢给她带。哦对了，白宁冰生了一对龙凤胎，他们完美的继承了我和白宁冰的长相优点，更继承了白宁冰那张嘴，每天叭叭叭的10万个为什么，把我姐折磨得两眼无神，一代顶流，最终沦为带娃能手。全文完。